们，刚刚在这里飞无人机啊，这无人机碰到天线了，掉下去了。现在我跟媳妇儿呢，准备下去找一找。你鞋行不行？鞋没问题，我估计会很难找。大家看一下啊，前面有4个电线。你说碰到第几根了？不知道，是左边还是？不知道第几根电线，反正就在下面。看不着哪线上。这个遥控器先放这个槽里，等下还得上来。我都想知道你是哪一个。朋友们，现在已经下来了啊！再看一下这个电线，就在正上面。这个太阳比较刺眼了，好像看不到。小电线杆，往高处走。它掉在下面。我跟我老婆一起下来。我老婆说叫我不要下，她下来帮我找。我说要下一起下。哎呀，真的是。不是飞机不可能飞这么低吧？你肯定不会抬这么低吧？不，上面是电线掉下来，现在已经掉下来了。我知道开始飞行的时候不会飞这么低吧？哎呀，这倒霉！朋友们，这已经没有路走了，看一下这下面，看我的脚，看一下老婆在那边找啊。这个定位就是在这一片，但是大家看一下这个环境，可以说，对，下面全是这种东西啊，这个松针什么东西啊，这根本就没有路走。咱俩一起走，知道吧？别等一下滑倒了，走散了，都不知道人去哪里了。你拉倒吧，等你把我给摔跤了。我说一起走。我都是跟着走的。你还穿着凉鞋。我冬天也是这个鞋子。这哧溜哧溜的，你看你脚都歪了。休息会儿。朋友们，又过去了20分钟了吧？哎呦，一直在这边转悠啊。身份证手，我忘记戴手套了。这个树遮天蔽日啊，都是一模一样的感觉。朋友们，说实话啊，你喘的这么厉害啊？对，如果说一个人的话，不要来这个地方。这地方，目前正在原始森林里边。一个人的话，万一有个狼、有个熊什么的，你吓我呢，我都没有想过。你说丢了，我就是我下去捡。你一个人下去根本不行，我必须要下来。朋友们，看这个树干，这扒着上，这上个啥？这直接连根就出来了。朋友们，媳妇在后面啊，现在走不动了。看见我脚手了没？看到了。咋这个样子？你走快点噻！太陡了，这个坡没有70度也有80度了。你一直都是那个样子。以前咱们去爬山的时候，那相机啥的都是我背。唉，都是这样的地方啊，看不到边。这样的树墩啊，已经都不行了。不知道死多少年了。大家看一下远处的马路，看到了没有？非常的远啊，上上下下。而我此刻正在找无人机，在这个山谷里、深山老林里，有很多的小蜜蜂爬我胳膊上了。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小蜜蜂在空中呢。朋友们，我觉得我没有碰上天线啊，那是高压线，可能是说不上的啊，科学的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释，可能那个电流太大了吧，
无人机直接就掉落了啊！好累。挖个树会好一些。我身上扎满刺了。哪里扎满刺了？啊，我要回去了。找了这么久，2个小时了，小孩还在车上呢。回吧。小孩在车上。太滑了，你看这脚就太滑了。这好多虫子。太滑了。先回去吧，找个当地人帮忙找找。明天吧，现在天晚了。回。你慢点啊！我要回去看小孩。啊，我慢慢走，这太陡了，我有点吃不住了。朋友们，今天我走的路比媳妇走的多，因为说真的，我嘴上虽然说没有表现出来着急，但是我心里是非常着急的啊。这无人机给的地点，方圆500米吧，应该能找到的。但是今天时间的关系，主要是孩子在车里啊，不好弄。前面就是绝巴山的观景台啊，海拔4000。朋友们已经回来了啊，非常的累。套皮筋呀，在吧？哎，在家写作业呢。写。朋友们，今天确实也尽力了啊，确实是找得很累，比较难。找不到了，找不到就找不到吧，找不到，遥控器还在，重新买一个吧，圆圆。买呀，但是那贵不贵？哎呦喂，有点贵。这话你也问？看你的头发，这和姐姐在车上这个玩的多开心。哎，要走了啊，朋友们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在这片树林里。哎，这个绿山还真的绿啊！哎，话都不会说了，这山真的绿，真的绿。走了啊，朋友们，下山了。朋友们啊，这个山树就是太多了，太陡了，让我绝望的山。它就是叫绝巴山。让我绝望的山，带着遗憾走，带着遗憾下山。你看这个山多陡，朋友们，这个山树少一点，对我来说都挺好的啊，树太茂盛了。开车吧。哎。